翠喜，你说你这缂丝的衣裳，你哪年送不起？宝琴今年好不容易刻了一件衣裳，想送给娘当寿礼，你不光也刻一件，而且你刻的还更合娘的心意，有你这么当面打人脸吗？大爷，翠喜来人家10年了，每年都会送一件衣裳给老夫人，或是刺绣，或是缂丝。既是翠喜对老夫人的孝心，也是老夫人给翠喜布置的功课。大爷对翠喜的事素来不上心，翠喜不怪大爷，只是大爷下次若是有心头好，想要讨好老夫人，还请提前告诉翠喜，让翠喜有个准备，免得到时候措手不及，失了大爷的脸面。坊已完成，明城坊已完成，清风坊已完成，清月坊已完成，伊人坊已完成，义和坊已完成。哎，你看人家大奶奶都已经走了，你看她的富贵锦鸡图完成的多好呀！我看呀，咱们也不用再刻了。这是比赛，咱们还是先刻完再说吧。郝大人，请。李大人，请。大人，这些就是苏州10大丝造坊已经完成的参赛图，请大人明鉴。这是义和坊的，大人这边请。这是丰佛坊的星韶如意图。雕琢旅客，富贵荣华，不错。这是清月坊的富贵锦鸡图。哎呦，这幅好看啊，漂亮！哎，给大人瞧瞧，主次分明，层层齐析，突出了富贵荣华，喜庆和谐。哟，清月坊的呀！哎呦，任大奶奶的缂丝技艺果然以真画境呐！多谢大人。是吧，李大人？
你瞧瞧，这云彩栩栩如生啊！啊，这天空彩云用的是缂丝，对，哎，这鸟，但这锦鸡身上的羽毛用的是刺绣吧？回大人，的确是刺绣。此次比赛比的是缂丝，可是我这一圈看下来，怎么好像每家的缂丝几乎都用到了刺绣啊？回大人，缂丝是通经断纬的，需要用纬线表现的复杂图案，缂丝无法刻制，所以只能够用刺绣来加以弥补。任大奶奶所用刺绣与缂丝融为一体，技艺都在我们诸家之上啊！好眼力！李大人，诸位，甭管是缂丝还是刺绣，反正在本官看起来，任大奶奶这幅《富贵锦旗图》当得第一。我觉得不妥。难道就没有人能用缂丝完成这复杂图案吗？清月小房杏花图已完成。请大人过目。杏花图，这是赵昌的画。制造大人好眼力，正是宋人赵昌的画。大人，这里面这么多层次，居然全是缂丝完成的。此图勾线精细，运丝如运笔，这杏花浓淡得宜，犹如画笔晕染而成，似乎是一种新技法。回大人，此法名为呛色法。呛色法，好，真好。今日盛会，缂丝能得一新技法，实属幸事。更何况，这一枝杏花的满园春色，杏者杏也，杏花疏疏朗朗，绛云一枝，彩头好，寓意更好。最可贵的，此图全部用缂丝完成，完全符合本次比赛的标准。我看今日竞技当以此杏花图为首，众位意下如何？大爷，你看，你画的我刻好了。这么快啊！好虽好，可是缂丝做不到的地方，只能够用刺绣来代替了。虽说是长法，但是我总觉得缂丝和刺绣终究是两种技法，混合在一起，达不到浑然天成、融会贯通的感觉。全用缂丝，不用刺绣。天底下有这样的技法？哎，可以去问问母亲，也许她知道呢。嗯。全用缂丝，不用刺绣。此法闻所未闻。可是来，翠喜，让我来检查你的绣工是不是又进意了呢？清月小房杏花图当得第一，
新任苏州领知清月小房大掌柜任如风，请上台来。如风，你们清月小房的杏花图既得了第一，那这新任领知一职，你就当仁不让了。如风定然不负大人所托。好，那我就等着你这新任领知替我们苏州织造府卖丝照将了。是。算了吧。王姐姐，什么叫买丝招将？就是织造府买生丝，招募织工，替朝廷织锦刻丝。那不是跟我们七月坊一样吗？七月坊这么多年也是招募织工，织锦刻丝。咋？大奶奶，大奶奶，我们家姑娘有请。大奶奶别去，谁知道他们是不是又有什么阴谋？清月小房领了领知一职，领知召见知户，我哪有拒绝的理由？进来吧。妈妈待我很好，给我的这间屋子淋水，打开窗户就可以看见外面的风景。我平时没事的时候，我就坐在那儿弹弹琴，看看风景，看看书。其实日子跟以前也差不多。宝琴，我是来接你回家的。我是不会跟你回去的。你能来看看我，我已经死而无憾了。我再说一次，我是来接你回家的。你不走，我不走。你接一个越户回家，做什么？水塘，进了行院的女子就是越户，不管在这儿待了多久，哪怕只待了一天，只待了1个时辰，她这一辈子都是越户。你以前认识的那个曾宝琴，她已经死了。现在站在你面前的这个女子，已经不再是可以配得上人家大少爷的官家小姐，她只是一个下贱的行院女子。宝琴，宝琴，别忘了，我们俩打小一块长大，一块吃，一块玩，一块看书，一块画画。我们还看隆中来着，还记不记得？
我们是知己，即使知己，我给你是你心，是你人，只是世道艰难，是女子不易。我不管其他的，我就知道你是曾宝琴，是我任学堂打小就想娶进门的媳妇儿。没事儿，啊。如果你不放心我，那我给你发个誓：如果日后我欺负了你，或有半句提及行院，我天打五雷轰。我跟你回去，我跟你回去。曾宝琴见过人家大奶奶。你找我来所谓何事啊？是不是输得很不服气啊？人人都知道，老夫人喜欢你，欣赏你，但她也知道，你终究不是雪堂的心中所爱。她怕有一天你和雪堂闹翻了。他怕你会做出祸害人家的事情，所以就留了一手防着你。克秀混合的法子他是教给了你，但是他所创新的呛色法，临终之前他交给了雪堂。所以，雪堂又把呛色法交给了你。雪堂把我当成他唯一的妻子，自然是什么都不会瞒着我。你找我来就为说这个。要是没别的事，我先告辞了。沈翠喜，你心里其实是一直恋着雪堂的，没错吧？我是人家大奶奶，恋着自己的男人是天经地义的事。任老夫人教你刺绣，教你缂丝，教你管家，教你如何做一个人家的当家主母，但她偏偏没有教你如何恋着你的男人。都说我命苦，如今我才知道，原来恋着自己的男人却说不出口，人家的大奶奶命才更苦。我劝你放弃吧。放弃？放弃什么？这是雪堂临走之前给我留的信。雪堂给你留过信？对啊。情妹见字如晤，半生飘零，心有忧恐。为兄心有余力不足，未能庇护左右。少年情义，青梅竹马，生死相随。既已许诺，自当践行。白首同心，为君一人。翌日举业有成，当效窦涛之举。山高水长，自在。够了，不要再念了。沈翠喜，你把持着人家的家业又能如何？雪堂心里根本就没有你，雪堂心里没有你，你又怎么能算得上是人家的人呢？我是人大奶奶，是人家的当家主母。没错。你如今剩的也就是这么个虚名了。
你抢我的孩子，靠的也是这个虚。不过真够讽刺，苏州领知之位，人家传了3代，到你这个当家主母手里，丢。你这个架当的真够好的，我要看着你怎么跟人家上上下下的人交代这事。曾宝琴，新任苏州领知是任如风，是人家的二爷，人家的子孙，故而人家何曾丢过领知一职？强词夺理有意思吗？沈翠喜，我等着你亲手把孩子还给我。这沈氏呢？啊，今天呀，他必须给大家伙一个交代。好好的，怎么就得罪了织造府呢？啊！站住，如风。家里的事儿，你打算怎么办？家里什么事儿啊？现在你是苏州的领知，秀山还小，人家自然该由你来做主。七叔公，你说什么呢？之前不是已经决定让秀山当人家家主了吗？秀山当家，秀山还是个奶娃娃，可你是成年男丁。血堂出了意外，由你继承家业，本就理所应当。只是当初你自己不争气，族中才不得不把重任继续交给沈氏的。可如今你自己撑起来了，那人家就没有再让女人当家的道理。不懂啊？可我这大嫂，沈氏，今儿这事儿，你打算怎么办？七叔公有什么话就直说吧，不必拐弯抹角。你把家交给如风吧。如风是秀山的亲叔叔，他一定会照顾好秀山的，你可以放心。至于你自己呢，你收拾收拾，搬到小院子去住吧。富人家还是该安分守己些。七叔公也大可不必。如风，你还年轻，不懂官场中的弯弯绕绕。今日织造府这般发难，我们人家必须要处置沈氏，给织造府一个交代。七叔公请放心，待这几日我安排好身边的人和事，定会给人家一个交代。好。这是人家家主令牌，凭此令牌不仅可以在店铺商号支取银两，还可以调配人手物资。二叔，我可把人家就交给你了，你得替你大哥好好审着。如风定然不负大嫂所托。还有我这丫头淑芳，她对家里的事情也很熟悉。你要是有什么不明白的地方，就多问问她。至于秀山，她还小，就让她跟着我吧。嗯。
您可是任家3媒6聘8抬大轿抬进任家的当家主母，他们怎么能这么对你呢？瞧，人家已经很给我体面了，若是换做别家，早把我给赶出去了。哪儿还会让我住着小院儿，还允我带着秀山？大奶奶，淑芳姐姐去了二爷那儿，我跟着您去小院吧。我都跟丁家说好了，过几日啊就送你出嫁。不，我怎么能这个时候嫁人呢？我走了谁照顾您啊？说什么孩子话呢？我这么大人了，自然会照顾自己。巧儿，这是我送给你的嫁妆。万年如意图。大奶奶，我不走，您别赶我走。巧儿，我进了小院儿，也不知道何年何月才会出来。你鲜花一样的姑娘，就别陪着我在那边熬日子了。这几天让你受委屈了。我本想着能风风光光的把你嫁出去，到现在我做不到了。行了，别哭了。大奶奶，福婶和她女儿来了，说要见您。福婶儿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大奶奶，你带着小兰去小院吧。快别胡说了，我自己身边的2个丫头都不带着，怎么能带你的女儿呢？大奶奶，你是小兰的救命恩人，如今恩人落难，如我们什么都不做，那我们全家就寝食难安，这辈子都会被别人戳脊梁骨的。大奶奶，求求你了，收下小兰吧！快小兰，求大奶奶收了我吧！求大奶奶收了我吧！求求你就收了小兰吧！也罢，你要是愿意跟着，就跟着吧。大奶奶，来，包袱给你。沈氏，希望你能在里面安分守己，轻易不要出这个院门。你的日常嚼用，会专门有人给你送进去。走。这只鸡怎么搬出来了呀？慢慢走啊！这是怎么了？这是？是不是因为上次任大奶奶输了呀？看样子这清月坊是要被搬空的。知道大人下了严令，谁敢说个不字啊？你看看。如风，戚叔公，我怎么听说你把清月坊的织机都给搬空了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哦，织造大人下令要买丝招匠，全苏州所有的丝造坊都是要送上织机的。就算是要送上织机，你也不能把人家都给搬空了呀！你让人家这上上下下这么多张嘴，吃什么喝什么呀？我们把人家交到你的手上，不是让你把人家给管垮的，知道吗？戚叔公，我现在不光是人家的当家，也是苏州的领知。全苏州有多少双眼睛盯着咱们人家呢？
若稍有差池，那就是把人家放在火上烤啊。季主公，我先走了。哎，这孩子，我这话还没说完呢。我们把人家交到你的手上，不是让你把人家给管垮的，知道吗？这是最近的账本，您看看吧。叔父，他们都说是我掏空了人家，骂我是不孝子孙。你是大嫂派来的监工，你为什么不骂我？您是主，我是仆，我哪有资格骂二爷呀？也就是说，若是能骂，你就骂了。我知道，你们都觉得是我勾结曾家姐姐，故意害咱们家，可是我没有想到事情会变成这样啊！我原以为他最多就是跟大嫂争个嫌弃，谁知道他竟然得了知道府的支持。现在说什么都晚了，二爷，您还是看看账本吧。我知道你不信我，但是我还是要说，发生的这一切全都不出自我的本心。总之，我决定了，我不会再跟大嫂、跟秀山去争了。我要尽可能的守好人家，等将来秀山长大了，再把这一切都交还给他。你看，这不人家那个丁掌柜吗？今天自立门户开了一个私道房。你可别提他了，这个人忘恩负义的，家的都不是个什么好人。快点！老爷，放鞭炮吗？宾客还没到齐，再等等。是。丁掌柜，恭喜！里面请。丁掌柜，恭喜！丁掌柜，恭喜啊！里面请，恭喜！你说咱们派了那么多帖子出去，这上门的人就这么几个人。你再看看人家对面，连开业呀都弄得那么低调，连宾客呀都是慕名而来的。你说这任大奶奶她得罪谁不好啊？偏偏得罪了织造大人。你再看看人曾宝齐，和织造大人十分要好，这想巴结的人啊，都多了去了。你懂什么？把你这个枉娘脸能不能撂一撂？儿子马上迎亲回来了，铁杆双喜临门。丁家私造房开业，又是丁荣大喜的日子，别让人看笑话。看笑话？哼，谁敢啊？再说了，那个丫头进了我们丁家，就不再是什么人家的大丫鬟。妇人之见，人家岂是我们小户人家能得罪的？那沈翠喜得罪了织造大人，哪还有翻身之日啊？早知道是这样，我们就应该取消这门婚事。出尔反尔，会让街坊邻居笑话。我们又是打开门做生意的，更要讲究诚信，是不是？唉，算了，反正人已经娶进门了，慢慢教吧。迎亲的队伍马上就要到了，现在放鞭炮。你看正厅放的那个叫“万年如意图”，是人家大奶奶送给亲人的嫁衣，可是情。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送
大奶奶，时辰不早了，您该歇着了。没事儿，我再多客会儿。大奶奶，那你这样没日没夜不吃不喝的，要是身体垮了，那咱们秀山少爷可怎么办呢？大奶奶，这几日送来的吃食啊，是越发的简陋了。唉，只怕是府邸的人风高采低罢了。这今后的日子可怎么办呢？秀山那边呢？奶娘吃的还好吧？比咱们那稍强了一点儿，但也是粗茶淡饭的，好几日都见不到一点荤腥。下次淑芳过来的时候，让她跟你奶奶说一声，秀山还小，正是长身体的时候，千万不能苛待。哦，好，我知道了。舒不舒服呀？晒晒太阳，长高高，是不是呀？张生小帽，比蝴蝶，望帝春心，托杜鹃。大奶奶，大奶奶，不好了！李兆带着曾宝琴上门，说是要把秀山少爷带走。好几年没来了，今日一见，一切还是旧日风光，让我不禁想起当年和你还有雪堂兄一起品茶论诗的日子。原先以为是再平常不过的日子，如今看来却是难得。二爷，大奶奶说了，你要是念的叔嫂的情分的话，就不要让秀山少爷被带走。知造大人亲临，我能有什么办法？办法是有的，就看二爷你舍不舍得。李大人此次亲自造访，收秀山为徒，是秀山的荣幸。只可惜这孩子太小了，见不得风。我大嫂护得跟眼珠子似的，就没让抱出来。什么叫没让抱出来？如风，沈翠喜如今不过是一个被身居在深宅的妇人罢了。你派人去把孩子抱来便是，不要在织造大人面前推推拖拖的。二爷，东西都带来了。打开了。如风，你这是？李大人愿收秀山为徒，这是我们人家的荣耀啊！我大嫂得知以后，特命我准备了这些拜师礼，说等孩子长大发蒙，一定亲自带着孩子上门行礼。什么要等到发蒙？任如风，你这是想明目张胆的贿赂织造大人吗？曾姐姐，你这说的是什么话呀？这拜师之礼乃天经地义之事，怎么能说是贿赂呢？
师妹，按理说呢，这孩子确实是要等到发蒙才能拜师。如今嫡母尚在，让孩子跟着亲生母亲，也确有些于理不合。大人，现在沈翠喜被关着，秀山跟着他只会吃苦啊。曾小姐，你这话就说的奇怪了吧？这大奶奶是被关着，可是秀山是人家的家主，叔父又是苏州领知，他怎么会吃苦呢？放肆！这知嫂大人面前有你说话的份吗？啊？秀山是人家家主，是知嫂大人。秀山是我大哥唯一的子嗣，自然是子承父业。这事儿我还真不知道。如果秀山是人家家主的话，那确实不太好离开人家。师兄，你是应了我的。师妹，师兄答应你的事情一定会办到，但你我都是读书人，礼不可废。等孩子发了蒙，我自会把他带到身边来。师兄，谢知道大人。李大人慢走。拿了我们人家那么多藏品，真是狠狠的在我们身上咬一块肉。不过好歹是保住了秀山呢。多谢二爷。谢我做什么？你要是放走秀山的话，其实就可以在人家名正言顺的当家了。到时候大奶奶就不好过了。现在你选择留下秀山，其实也是为了大奶奶。现在你相信我说让秀山当家主是真心话了吧？嗯，我相信你。可是我能做的也就只有这些了。我不想人家毁在我的手上。我该怎么做，要怎么做。二爷，正要找您呢。刚有位客人让我把这个交给你，他在2楼包间等你。任二爷，别来无恙啊！程彪，你还回来干什么？自然是找任二爷来做生意的。你在胡说什么呀？胡说！之前合作的不是挺愉快的吗？现在翻脸不认人了？程彪，苏州有这么多知户，你为什么非要盯着我们人家盯着我呀？那就得问问你那位好大嫂。要不是他搞出个什么总账房，总之，我若不顺心，你也休想脱身。你威胁我？我给你3天时间考虑，若是你想明白了，就来老地方找我。这些生丝的价格不对啊！怎么了？这总账房所有的生丝卖进卖出都是由行会商定决定的，平日里是没有什么波动的。你们这几日这生丝价格降得这么快？这丝价降了还不好吗？大嫂当初成立总账房，不就是因为丝价太高吗？
私价太高不利于支户，私价太低不利于私奴。当时大奶奶成立的总账房，就是希望互相都能有钱赚，互相也不伤害。而且现在苏州所有的生丝都是总账房购入的，也不知道他们那些生丝从哪来的呀？你说不定是从外地运来的呢。那就更不可能了。这生丝运过来都是需要成本的，他们不管怎么运过来，这生丝的价格也不可能有本地这么便宜。我倒是觉得，有人在故意打压这生丝的价格，找总账房的麻烦。叔爸，我问你啊，如果总账房出事的话，会怎么样？苏州这丝价会马上上涨，到时候所有的丝造房就会有大麻烦了。不行，我得去查一下这批生丝从哪里来的。会不会是你想多了？二爷，这数字写的清清楚楚的，怎么可能是我想多了呀？哟，二爷今天怎么来了？我问你，这些生丝你卖到哪儿去？之前不是说好了吗？广州怎么不行？二爷，时辰到了，我要走了，咱们后会有期。又出卖我！该死的跑了一个，还好，这里还有个活的，带走。走。姑娘，我跟你说，怎么了？听说冉二爷被知府大人给抓了。为什么？听说他跟南洋人做生意，被知府大人逮了正着。姑娘，如意，哎，备车去制造府啊！去制造府干嘛？去替他向跟制造大人求情啊！姑娘，他犯的可是禁海令，这个不是小事儿。再说了，要不是他的话，秀山早就被咱给接回来了。我都知道。我们丝造房叫什么？清月小房。如果没有人入封，还有清月小房吗？去。去。大奶奶，这墙后边就是运河了。就在这儿，开道门吧。大奶奶，这还有道出去的门。小兰，记得千万要锁好这道门。姨奶奶，你慢翠点。喜，哎呦，姨奶奶小心！翠喜，翠喜，你出来！翠喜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救救我儿子啊！翠喜，怎么样？放心吧，都安排好了。姨奶奶，那些祖老们不同意，大奶奶也没办法呀。对呀，我可以去求祖老们，叫他们放了翠喜。
只要能救到我儿子，我什么事都能干。姨奶奶，姨奶奶，我要见织造大人。曾姑娘，对不住了，织造大人不在府内，您请回吧。大人，给点吃的吧。闭嘴，退下。大人，给点吃的吧。陈如风，有人来看你了。柴大哥，这是给你的。谢谢大哥的打赏。时间别太久，别让小子为难。大嫂，你怎么来了？二叔怎么还会跟张彪有来往？难道上回的教训吃的还不够吗？大嫂，我不会有事的。织造大人看中我，他一定会救我出。二叔还是那么天真。若织造大人看中你，又怎会把买丝招匠这种费力不讨好的苦差事交给你？这是在挖苏州制造业的根。一旦成功，苏州织造就可以为所欲为，再也不用管宋商家的死活。他这是在拿人家开刀，你还不明白吗？他看中的，哪里是你任如风，还是你背后的曾宝琴？怎么会这样？有些话，我本不想跟你说，可不说，又怕你会继续糊涂下去。雪堂这次离家，并不是去谈什么生意，而是去抓张彪。这些年，织造府在查生丝的价格，他怕最后牵扯到你身上，所以想在官府之前先抓到张彪。不管是戴罪立功也好，将功补过也罢，总归是想要保住你。谁料到，他却出了意外。你不是一直想知道书燕回来跟我说了什么？我告诉你，学堂让书燕带回一句话，说要对付人家的是官家，至于这个官家是织造府还是知府，就不得而知。如今你大哥下落不明，张彪又堂而皇之的出现在苏州，二叔就真觉得这是巧合吗？全都是我的错，是我害了人家，害了大哥。大嫂，你放心，这一切罪名全部由我扛下，跟人家没有关系。雪堂就你这么一个弟弟，从小到大，你哪次惹麻烦不是雪堂替你收拾的烂摊子？若雪堂还在，他定会想法子救你，所以我也会救你。只是从今往后，二叔还是改改吧。大嫂，我知道错了，我改，日后我一定改。大嫂，我改。姑娘，你说李大人莫不是在躲我们吧？应该不会吧？李大人，你放心，任如风不在的这段日子里，我一定当好领之一职，好好的替大人办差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掌柜的，你这货怎么卖啊？快去忙吧。大人，慢走。
来了。师妹，我明白你的意思，但是任如风，我确实不能再用了。师兄，扶持任如风，本来就是权宜之计。任如风怎么能来织造府帮我？师妹是最清楚不过的了。是，他跟沈醉喜争家主争输了。如今整个任家都把持在沈翠喜那儿，他肯定是不甘心的。所以师兄，任如风对师兄肯定会忠心耿耿。师妹，看来师妹对家族的影响力还是不太了解。不管他们闹得多凶，任如风到底是姓任的，他跟沈翠喜是一家。如今任张赵陆四大之家同气连枝，我不得不防啊。而且在苏州，我必须也要有自己的心腹才能安心。这个丁荣小门小户，没什么靠山，又是阿谀奉承、趋炎附势之徒，这样的人，我招之即来，挥之即去，最是好用。师兄如果用不到任如风，那以后也就用不到清月小房了。师妹，有句话我早就想跟你说，你一个妇道人家，抛头露面经营着私灶房，终究不成体统。师妹，如今雪堂下落不明，你若还想替他守着，就在山塘街安心度日，一应用度有我。若你果然尘缘未了，也是时候该想想，到底要何去何从了。七叔公，你快一点好不好？你快一点啊！七叔公，快一点！别吵！哦。七叔公，你快！翠喜，翠喜，大奶奶，大奶奶，翠喜，翠喜，我求求你了，你想办法救救我儿子，我求求你了。沈氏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如此阳奉阴违，不守规矩，啊！七叔公，请息怒，事急从权。翠喜这么做都是为了二叔的安危和人家的利益。你说，你有法子救我的儿子吗？有话直说。想救二叔并非易事，那就要看各位长辈有没有壮士断腕的决心了。这话怎么讲啊？明面上是曹知府将二叔抓了个正着，但总归没有实质性的证据。不过曹知府跟我人家还算交好，可以投其所好，让他对二叔的事网开一面。不过织造府和知府那边的关系素来微妙，怕就怕这是两位大人在斗法，拖累人家无辜。若真是那样，这领知一职恐怕就再也当不下去了。鱼和熊掌不能兼得，七叔公，您是长辈，到底要怎么做，还请早下决心。七叔公，
沈氏，这件事你可有把握？尽人事，听天命。好，希望你不要让众人失望。等等，七叔公，那这道门，成大事者不拘小节，更何况是救命的大事。沈氏，你就按照你的想法去做，至于其他的事，就当我什么也没看见。谢谢你，翠喜。天晴的时候就必须要开窗通风，否则布匹就会受潮起霉。但也不能晒着阳光，不然会走了颜色。明的粉红地双狮球鹿纹宋锦。几百年的老物件了，织工精细，色泽鲜亮，每只小狮子都栩栩如生，活泼可爱。整个大清，怕是也难找出第二件了。双狮滚绣球，这是寓意着风调雨顺、吉祥如意的意思啊。人家的先祖相信这宋锦有灵，能保佑人家的子孙平平安安。但愿祖先有灵，能保我人家度过此劫。大奶奶，那些可是大爷留给您傍身用的。现在人家都到了这个地步，还谈什么傍身不傍身？淑芳，你说说，大爷说的官家，究竟是织造府还是知府？奴婢不知，您以为呢？苏州的官家，我们跟李兆、曹文斌都有往来。论理，大爷跟李兆相识多年，怎么着也不该怀疑到他头上。可你瞧大爷出事之后，他那种种做派，下手狠绝无情，只怕是君子的面皮，终究只是面皮而已。您的意思是说，张彪背后的人是李兆？我没有证据，也没有能力追根究底，只能与虎谋皮，保全人家。姐姐今天可真漂亮，不知老爷喊我们去正厅做什么，还说要让好好打扮一番。姐姐，当然是做新衣服了，快换季了。有新衣服呀，肯定就会有新首饰呀。姐姐，你今天可真漂亮，看你们一个个花枝招展的。走吧走吧，快去看看吧。走，一个屋都不能放过。是。老爷，就这些。家里的老底你又不是不知道。
怎么只有一只啊？那只呢？我记得那只，你好像赏给姨娘小翠了。老爷，这是您赏给妾身的，妾身十分欢喜，看每天都带着呢。拿出来。老爷，老爷。把身上值钱的项链、戒指、耳环全都给我拿出来，快！你还有耳环？老爷，我这个不好取。不好取？耳环啊！接着，快放！大人，你们说的是什么来？没什么，大人。过来。此人把家中内卷的金银首饰都收过来，可这些估计连利息都不够。要么我们跟他们再说说好话，让他们再宽限些日子吧。说好话？我可是堂堂的苏州知府，怎么能跟这些人说好话？哎，大人，您姑且忍一忍。我们现在毕竟是人在屋檐下，这不得不低头啊。曹大人，大人要找的人就是我。来，大人请。曹大人，大人上座。有意思。你不是被关起来了吗？传言而已，不可不信，也不可全信。来，您父敬大人一杯。不知任大奶奶这杯酒到底是什么意思？我今天过来是想跟大人谈一桩生意。大胆沈翠喜，你一个妇道人家，有什么资格和知府大人谈生意？不急不急，大人和师爷好好看看，我到底有没有这个资格。真是没想到，大人这些年也真不容易啊。不过，搜集齐大人这些借据，我们人家可是费了不少心血啊。你想做什么？这些啊，都是小事儿。我只是想让大人知道，我们人家不光有金山银海，还有稀世珍宝。宋姐，大人，这可是……
这天下的官儿都想升官，唯有苏州例外。苏州富庶，当官的来了都不想离开。我知道大人任期将满，也知道大人想要留任。如果有一份像样的礼物打点通融，那应该也不是什么难事儿。所以大人，不知道这副宋锦能不能入您法眼？任大奶奶，上次科斯大赛本官没有帮上忙，但是您放心，任如风这件事啊，包在本官身上，放心。来，多谢大人。听说了吗？丁荣那小子当了苏州领知。哎，想当初他不过是人家的小伙计，没想到10年河东10年河西，他竟然得到了织造大人的青眼，飞黄腾达了。丁荣当了苏州领知，你不信啊？不信你可以自己去看。任如风，你可以出去了。我能出去了？是啊，哼，你倒是命好，你给人家惹了这么多麻烦，任大奶奶还是要救你。不能再看了，再看就舍不得送人了。大人，那任大奶奶请托之事，对于您来说不过是举手之劳。大人为怎么会是举手之劳呢？李兆摆明了要对付人家，我们现在收了他的礼，表面上是放过他那个不成器的小叔子，实际上是和李兆对上了，在给人家撑腰。哟，咱们知府衙门和织造衙门向来是井水不犯河水啊！这本官负债累累，满苏州怕也只有人家的金山银海能帮我填这个坑了。只是没想到的是，任大奶奶为了任如风，竟然连传家宝都舍得拿出来，实在是不一般。这么一个厉害的夫人，如果拿这个把柄在手里，本官实在是放心不下。我堂堂一个苏州知府，总不能受一个妇人之事吧？大人想怎么做？上次搜捕让张彪逃了，你再派人出海，仔细的找找。您是想用那张彪来拿捏任大奶奶？可是那跟张彪私通的是任二爷，不是他呀。一笔写不出2个人字。任大奶奶这般卖力保任如风，是她一个寡妇不得不依靠成年小叔子。我们先把张彪抓了，拿捏住任二爷，总有法子拿捏住任大奶奶。学生这就去安排。娘，你这个畜生，你闯了这么大的祸，害得人家宋锦没有了，你叫我以后怎么去见列祖列宗？娘，你说什么？人家的宋锦没有了。
大嫂就应该让我在牢里自生自灭，何苦舍了这祖传的宋锦？不值得，压根不值得呀！二叔说的是真心话。我知道二叔也有雄心壮志，只是一直没有遇到合适的机会。再加上二叔心性纯良，难免会被人利用。只希望二叔以后能够吃一堑长一智，也不算枉费了这祖传的宋锦。大嫂的大恩大德，如风没齿难忘。今后愿为大嫂肝脑涂地，在所不辞。这家主盾牌还给你。起来。都是一家人，说这些干什么？肝脑涂地倒也不必。你若是得空，就替我去寻一寻南宋麻园的水图。怎么样？这服装表用的不是异色双面刻。可这明明是麻园的水图啊！这肯定不是真迹。不是真迹啊！你这般疯狂的要找回麻园的水图，是不是为了他？想哪儿去了？我想找回麻园的水图，是因为它装裱用的是异色双面刻，那门技法，元、明、清3代战乱早已失传。所谓金山银山，不如一技傍身。倘若我人家可以复原异色双面刻，那人家子孙将会寿有无穷啊！哦，不急，慢慢寻吧，以后总会找到的。南宋马远的水图，马远乃是南宋的绘画名家，传世名作甚多，其中水图12卷便是他最为得意之作。记住，一定要马远的水图真迹。这是为何呀？12水图真迹装裱用的是异色双面刻，两面异色分明，所刻图案绚丽多彩，典雅精致。只是这技法失传多年，早已成为传说。大嫂，那我去哪里才能寻到此图？此图曾是曾府家藏珍品，曾府被抄后，此物就不知所踪了。大嫂，你放心，我去问问曾姐姐，我一定将这马远的12水图给寻到。防人之心不可无，复原异色双面刻是我人家东山再起的唯一机会。曾宝琴跟李昭有师出同门，这其中的利害关系，你应该明白。大嫂，放心吧，我会小心的。二爷，您回来了，太好了。你怎么在这儿呢？安营扎寨了？没有，我和如意现在就是朋友。前2天他说厨房灶头有些坏了，正好今天有空，我就过来看看。曾姐姐在吗？在。二爷，有些话我说不太合适，不过我觉得我还是得告诉你。说。自从二爷您被关以来，曾姑娘其实有想过办法去救你，但也正因为如此。
虽然我不能把秀山接到我身边来，但是好歹李大人答应我，他与秀山仍有师徒的名分。你呢？不做领知了，将来有什么打算？我能有什么打算呀？不过是振作精神，好好打理清月小房罢了。不过这次大嫂为了救我出来，把人家祖传的宋锦送给了曹知府。人家祖传的宋锦？你说的是那副明朝的粉红地双狮球鹿纹宋锦？是。如风，你这回可真的欠了他一个天大的人情。所以我想请姐姐帮忙，能让我还了他这份人情，同时也不至于让我无颜面对人家的列祖列宗啊。请我帮忙，我能帮什么忙？姐姐有听说过马远的12水图吗？当然，那曾是我曾家的家藏之物。那此物现在在哪里？家道败落之前，爹娘把它卖给了泰兴的季家。你问这个干嘛？我想帮人家再找回一个珍宝。季家是泰兴的大家，季老先生是出了名的固执之人。他对马远的12水图如痴如狂，当年是重金，花了很多心思才从我爹娘手里买走，珍而重之。如今，你出再高的价格，恐怕他也不会卖予你。姐姐，你仔细跟我讲讲季家的事情吧。不管怎么样，我都想去试试。姐姐，帮帮我吧。好吧，你如果非要去撞这南墙，我也不拦着你。季老先生是泰兴的耆老，在当地深受敬重。年过50才得一子，素来娇宠。也正是因为这样，使得这季家公子顽劣成性。你可以去试试，但是不能用卑劣手段，否则你能否离开泰兴就不好说了。季老先生是个守旧之人，他爱好收藏古玩古物，认为老祖宗传下来的都是好东西，丢一件，世间便少一件。所以，你要从他手里拿走马远的12水图，难如登天。爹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别打了，我错了，别打了，爹。你说，你把家里的12水图弄哪去了？我说我卖了。我卖给赌场里面认识的那个上古了，别打！瞎子儿，真是个败家子儿啊！老爷，门外有人求见。不见。来人说是要送还12水图。季老先生，这就是令公子卖给我的12水图。多谢任二爷高明大义，送还此图，此乃季家珍宝，绝不售卖。先生用多少银两买下，我如数还给你。啊，这是令公子欠下的所有债务，加起来一共2800两。第一次，阿福，老爷，区区2800两银子，还给任二爷。季老且慢，怎么？任二爷还有什么吩咐？不敢。如风此次前来啊，不是来要钱的。我是点相信，
我就知道，3年前你的兄长任学堂日日登门，求我将这12水图卖给他，而今逆子欠了9斗债，却遇到你替他还债，还让他偷了12水图，怎么？任二爷是欺我太清季家无人？如风不敢。季老先生乃太清耆老，太清城内人人敬重。我知道，您一句话，我任如风离不开这太清城，更不敢妄想带着季家传家之宝离开。知道就好。这12水图啊，季老先生是珍之重之，只可惜子孙后代不珍惜，区缺2800两银子，竟敢将祖传之物偷出来卖。此话从别人嘴里说出，倒也罢了；从你任二爷嘴里说出，还真是奇特。听闻你家大奶奶为了从牢中捞出你，把祖传宋锦也拿出来了。你们人家没了传家之宝，就设计圈套来骗我季家的12水图，倒是打得一手好算盘。季老先生，我想你可能是误会了。不瞒你说，我们对这12水图是有执念的，人家3代克司都想借助这12水图复原异色双面刻。复原异色双面刻，宋元一代之时，双面刻技艺已经失传，名人费尽心血，复原者不足10之1/2。时至今日，又是100年沧桑，谈何容易？我家大嫂9岁被母亲带在身边学习刻丝之技，深得人家技艺真传。若说这天底下有谁可以复原这异色双面刻呀，非我大嫂莫属。所以如风今日前来，就是想恳请季老爷勿以血脉为念，破除门户之见，助我人家复原这异色双面刻。就冲我太清季家就不到速走人家。若老夫有生之年能看见异色双面刻重现于世，死也瞑目了。谢季老先生。马远，水图真到手了。到手了，一共12幅。姨奶奶，绣坊里的织机还请您多费心。复原异色双面刻，我能出一份力，是我的荣幸啊。娘啊，你还会绣织机呢？那当然了，娘以前有双绣织机的巧手，就是生你之后，已经生疏很多了。如今要复原这宋锦图案，姿势体大，这事不能让外面的工匠插一手，就让我来吧。啊，复原宋锦图案事关重大，除了家里人，谁都不可轻信。是的。风儿，兄弟同心，其利断金。你大嫂对你有救命之恩，你以后要好好的辅佐她，知道吗？儿子知道了。乖。
回来了。嗯。姑娘，我方才买点心的时候，听说二爷从泰兴回来了。回来了？嗯。这么快？马远的水图拿到了？应该是吧。听闻人家大奶奶这几日都把自己关在绣房里面，根本不出来，家里的事都暂时交给二爷打理了。方才二爷还派人过来捎信，说的是清月小房他可能暂时兼顾不到了。他说他兼顾不到了。他兼顾不到了。沈翠喜把自己关在绣房里不出来，为什么？马远的12水图，南宋马远。南宋是织锦业的巅峰时期，所以好，沈翠喜、任如风，你们有没有骗我们？这是韩唐清浅卷，周遭用的装裱是异色双面刻，乃是宋常用的瑞草图案。大嫂，这异色双面刻真的能复原吗？放心，慢慢来，一样样的事总会成功的。大奶奶，您快去看看吧，曾姑娘来了。任如风，你答应过我，会好好打理清月小房的，对吗？我那么信任你，你却联合沈翠喜又摆我一道。不是的，曾姐姐，我当时是真心的。真心？你们人家现在上上下下哪儿还有真心？够了，曾宝琴，你又在闹什么？闹什么？沈翠喜，这一切都是你安排好的吧？现在开心吗？我没有了夫君，没有了父母，没有了儿子，你连一口饭都不肯留给我，一定要置我于死地吗？你怎么样都不肯放过我是吗？我不肯放过你，曾宝琴。没想到过了这么多年，你还是一点长进都没有。当年的事，你还是没有想明白。翠喜，我问你，雪堂要和曾家姑娘私奔的事，你知道多少？人心都是肉长的。雪堂和曾家丫头两小无猜、青梅竹马，我都是看在眼里的。如果不是被逼得没了办法，我一个做母亲的，又何尝要做出这棒打鸳鸯的恶事？都说宁拆10座塔，不拆一门亲，更何况拆了这门亲，我让雪堂伤心，让你这一辈子也跟着受苦。可是我不得不这么做。这是京城的来信。曾知府在任期间，先帝6下江南，有3次是曾知府的首尾，他拉下了巨额亏空。
先帝驾崩之后，户部勒令曾知府以1年为限，筹款填补。再过10天，就是最后期限了。这么大的事，曾小姐她不知道吗？曾姑娘知不知道已经不重要了，我已经派人打听清楚了。曾知府拉下的亏空，人家就是把3辈子攒下的家业填进去都还不清。若是雪堂和曾姑娘成了亲，人家和曾家成了亲家，到时候曾家求上门来，翠喜，你说人家到底是救还是不救？若是人家跟曾家成了亲家，见死不救，那就是陷大爷于不义；若是救了，祖上留下的家业毁在大爷手里，那就是陷大爷于不孝。所以你要看着大爷不孝不义，被人戳脊梁骨吗？你还不肯说吗？若不是你们曾家太过算计，老夫人又何至于棒打鸳鸯？你倒是说说，到底是谁不肯放过谁？我们曾家的祸事，自然会由我们曾家的儿女来承担。我爹娘是不会陷雪堂于不仁不义的。是吗？是。那我问你，你和雪堂两情相悦，你家爹娘是个什么态度？他们看不上雪堂，嫌人家是商户，跟你们曾家门不当户不对。可是后来呢，又对雪堂满口称赞，夸赞雪堂是难得的家婿，甚至你娘还替你收拾私奔用的东西。曾宝琴，你难道就真不明白是为了什么吗？那是因为我爹娘，他们后来了解了雪堂的人品，他们知道雪堂是真心待我，他们想我跟雪堂在一起。我再问你一句，若是当年你和大爷木已成舟，你爹事发下狱，大爷身为人婿，你家的祸事他到底是救还是不救？若舍身救了，人家就完了，他如何对得起人家的列祖列宗？他要是不救，他如何对得起你？如何跟你相处？姑娘，大嫂，你何苦这样刺激曾姐姐呢？不白要下重一些，治不好她的心病。姑娘慢点儿，慢点儿，姑娘。你和雪堂两情相悦，你家爹娘是个什么态度？他们看不上雪堂，嫌人家是商户，跟你们曾家门不当户不对。可是后来呢，又对雪堂满口称赞，夸赞雪堂是难得的家婿，甚至你娘还替你收拾私奔用的东西。若是当年你和大爷木已成舟，你爹事发下狱，大爷身为人婿，你家的祸事他到底是救还是不救？若舍身救了，人家就完了，他如何对得起人家的列祖列宗？他要是不救，他如何对得起你？如何跟你相处？如意啊，我的耳环好像不见了一只，你帮我去看看，是不是丢在人家？哎，好嘞。姑娘，你离河边远一点，危险。我马上回来，你在这等我。
你是坐过牢、当过岳父的人，如果这孩子跟了你，以后世人该如何看他？若单是被人嘲笑侮辱也就罢了，可私生子不得做官，不能科考，这样你也愿意？曾母亲，曾母亲，快回来！曾母亲，曾母亲，快回来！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干什么？曾母亲，放开我！陈春熙，你放开我！你要是死了秀山怎么办？如果有一天，秀山问起我他的亲娘是谁，我该如何回答？他怎么说怎么说。我才是秀山的亲娘，这件事全苏州的人都知道，我就是有通天的本事也瞒不住。我要是活着，我当然是想怎么说就怎么说。可你要是死了，我就成了那个逼死你的人，不管我有多少张嘴都说不清。到时候，你让我怎么办？你让秀山怎么办？你不是一直想知道血塘出意外的真相吗？你有没有想过，李兆扶持清月小房，仅仅只是因为你们的师兄妹情分吗？你想说什么？如果李正本就是要对付人家，只是假借了你的手艺，师兄为什么要这么做？那就要问他了。血塘出事的时候，让书月带回一句话，说要害他的人是官家。官家是官家，也不一定是师兄啊，也有可能是草问兵啊。所谓你去找曹文斌合作。你是个聪明人，只是太过感情用事。如果你念着血塘的好，就尽快冷静下来，用你的方式查明真相，替血塘报仇。我言尽于此，你好自为之。杀人疯了很多来，
只是我没敢多吃。来，进来，我这里有好多零嘴。老夫人，这个机器就能织出那么漂亮的花鸟吗？是啊。你喜欢克丝？喜欢。老夫人克丝的样子真好看。想学吗？想。克丝是很辛苦的。我不怕，我能吃苦。来，我教你。对，这是梭子，这是波子，拿好，对，穿过去。穿过去。小翠喜，你是个有天分的孩子，别浪费了你的天分。翠喜，你看，你刻的这花鸟多漂亮！老夫人，好，青出于蓝而胜于蓝。翠喜，你比我想的还要好。我们人家有了你，必将大兴啊！金山银海，不如一技傍身。我们手艺人，祖祖辈辈就是这么活着的。为了人家，不管花多大心血，我一定会把异色双面刻技法复原出来。这织法都是一样的，为什么手感会有所不同？问题不在织造，而是在其他地方。大奶奶，您知道原因？我还没有想清楚，只能一样样的试吧。那要是到猴年马月啊？异色双面刻的技法本来就不易，况且这一次我不光是要复原图案，而且是要把水图装裱上的12种图样都织在一幅织经。这怎么能做到呢？刻丝千年，从最初的平刻到现在的木画，从只用丝线到精彩入织，从刻到刻绘，前辈们从无到有，一步一步地走来。若只因循守旧，一味只注重技法，只知道按照前辈们传下来的那些图样进行刻织，我们岂不是辜负了他们的心血？双面异色刻，工序之复杂，
这千百次的努力尝试，也不知道会不会有好的结果。制成了，制成了！大奶奶终于制成了。听说人家复原了真正的艺术双面课，新出来的锦缎价值连城。那可不，人家大奶奶限制每人只能购置1幅，要不然这双面课哪轮得到我们呢？早就被豪商们买光了。人家传承100年，人家大奶奶可不是那种钻到钱眼里面的人。啊，是，到我了，别急，排队啊，每人都会有的。恭喜大人留任苏州，小小贺礼，不成敬意。从今往后，清月坊还靠大人照顾了。你喝茶，大奶奶。二爷，您看一下这笔银子，用的蹊跷。我打听过了，在支银子那天，大奶奶去了一趟知府衙门。书院不必说了，大奶奶这么做定有她的用意。接着吹。大人，这曹文斌一向和您不对付，我打听了一下，这一次他得以留任苏州知府，好像走的是王爷的路子。王爷的路子哪有那么好走啊？都是人家的金山银海给他铺出来的。人家，这沈翠喜不过是个女人罢了。这个沈翠喜可不是一般的女人，她比男人胆子还大。清月坊，捐银1000两，修桥铺路，抚恤孤寡。总督有诏，立为乡贤。建坊金表，积善之民，永世无异啊！多谢大人。
梁公，李大人，魏师弟，令师陆先生亦是兵部侍郎，高大人门生，你我分属同门，不必如此多礼，叫我师兄就好。多谢师兄替我找回山木尸骨。你千里迢迢从湖州寻来此地，为生母迁坟移墓，重立碑文，已尽了为人子的孝道。今后有什么打算？生不能养，死不能走，算什么为人子的孝道？师弟年轻，不可钻了牛角尖。我相信你的生母泉下有知，也会希望你把以后的日子过好的。我这心里空落落的，实在不知道该何去何从，恨不得随我娘亲一起去那阴曹地府，好求一个母子团圆。师弟万万不可有此念，你今后的日子还长着呢。师弟是这江南地界有名的才子，16岁便中了举人，今后在科场上定会前途无量。所以师弟现在应该放下心中的杂念，去京城参加明年春天的科考，取功名，中进士，入仕为官，也好为家中的嫡母魏夫人求一个诰命。为嫡母求一个诰命？他害死了我娘，我怎能为他求诰命？我即便功成名就，也只能为我娘求诰命。师弟也是饱读诗书之人，怎能说出如此无理的话来？自来嫡重于生，你将来若取了功名，朝廷有了封赏，那也是先赏你的嫡母；至于你生母，那也是要得到你嫡母的允许，再有多余的封赏，才能落到她的头上，也不辜负她生你一场。我娘从生到死都由不得自己做主，难道说连这虚名也由不得她做主？师弟越说越无理了。魏夫人辛苦养育你16载，养得你知书达理，文采超卓，这般深恩厚义，你岂能不对她尽孝？我娘悲惨至此，皆是拜嫡母所赐。我不与她为难，已是看在养育之恩的份上。杀人不过头点地，你逼我对她尽孝，根本就是在凌迟我。师兄不是逼你，是劝你。母子名分既定，你这一生都该恭敬对待魏夫人。你所取得的成就，更要归功于她。我知道你心里难受，但是从现在开始，你就要学着把你心里的那点不平放下。男儿在世，谁没点难事？谁不是历经坎坷方成大器？你才高8斗，万万不可因为这些家务事影响了你的名誉，危害了你在士林中的风评。荒唐！简直太荒唐了！既如此，那我便不科考，不入仕，不做什么，士林中人。师弟不可任性妄为。师弟，
你若要在这世间活着，便不可背离这世间的仁义道德。众口铄金，击毁销骨啊！小姐，前面躺了一个人。停车，我们去看看。是。姑娘，他是不是死了？他还活着。如意，来，帮我把他扶起来。哎，公子，公子。公子，姐姐，你是仙女吗？我是不是已经死了？你没死，你还活着。你叫什么？住在哪里？家，我已经没有家了。公子，公子。姑娘，你怎么就把人给带回来了呢？这不知根不知底的，万一是个坏人，那我们不就倒霉了吗？他不是坏人，你不是看过他的刊盒了吗？他是个读书人。读书人也有可能是坏人啊。救人一命，胜造7级浮屠。我就当是为秀山积一些福德吧。你醒了。仙女姐姐，你又胡说！要不是看你年纪小，我就报官把你当登徒子抓起来。我没死。这人真奇怪，怎么跟很失望一样？姐姐不该救我，我本就是求死之人。去倒杯热水来。好。我呢，进过大牢，入过行院，现在跟自己的亲生儿子骨肉分离，可我都还好好的活着。你年纪轻轻的，不要总把死字挂在嘴边。来，喝点热水。大夫说，你寒气入体，伤了肺腑，需要好好的静养一段时间。你要是不嫌弃，你可以留在我这儿养病。不行，那会影响姐姐的归于。我本就是求死之人，万万不能害了姐姐。我早就没什么归于可言了。放心吧，你就在我这儿踏实养病。
姑娘，你是不是认识里面那位公子啊？他叫魏良公，我听说过他。他跟我一样，都是不容于这世上的人。梁公少爷醒了，叫我梁公就好了。这是早膳。姐姐呢？有人请我家姑娘裱画，她正在书房忙呢。姐姐会裱画？是啊，我家姑娘的苏裱啊，那可是城里面很有名的。快用膳吧。那我就先退下了。哎，李兄，那曾氏虽然名声不好，哎，可这装裱手艺可真没话说，还是要多谢李兄啊。她呀，毕竟是知府之女。纵然沦落风尘，却不改高雅品味，自然与那些装裱的工匠不同。我听说他是被任雪堂赎出行院的，还为任雪堂生了个遗腹子，一直没肯入嫁，反而卖掉自己亲生儿子了。好像有这么回事，不过这任家大奶奶呀，可不是那么好相遇的，这中间一定发生过什么是非曲直。我只知道这曾氏的苏裱冠绝全城，我看中的是他的手艺。什么是非闲话，与我何干？哎，说的也是。姐姐，别把那些话放心里。姐姐不是这样的人。我们才认识几天啊？你知道我是什么样的人？姐姐的字。不偏不倚，不激不厉，沉静入骨，我相信字如其人。谢谢。来，不用理会那些流言蜚语，我根本就不在乎。不管怎样，姐姐都是不得已而为之。如今姐姐如此淡然，实在是让人佩服。都说魏良公有些痴性，还真是如此。姐姐知道吗？魏良公，江南有名的神童，6岁读书，9岁能文，琴棋书画无所不精。只可惜，生性疏狂，不走正途，以戏痴闻名。江南地界上，但凡认得几个字的人，都听过你的才名。而且，我还听说，你这些年一直在打听你生母的下落。今年初春，我终于打听到了我娘亲的下落。她在苏州吗？我8岁那年，嫡母潘氏将我娘亲买入苏州行院。后来，他听闻我高中举人，便在行院自尽身亡了。嫡母害死了我娘亲，可是天下人却还要让我为嫡母尽孝，实在太可笑了。我不知道我守着这规矩有什么意义，更不知道我活在这世上到底有什么意义。我从大牢里出来，跪在行院的时候，
我也真是觉得没了活路，可我不想死，我不想认命，我就想看看我自己能不能活下去。梁公，这世道艰难，可这不是我们自寻死路的理由。相反，我们更应该好好的活着，死里求生。如果我娘亲能像姐姐这样想，能活着等我就好了。其实我之前非常沮丧，我日日夜夜的思念着秀山，可是我就是见不到他。可是刚才在听你的事，我突然觉得我更应该好好的活着，因为我的儿子希望我活着，对吗？只要我活着，哪怕10年、20年、30年，总有一天我能跟我的儿子团聚，对吗？一定会的。姐姐要好好活着，我们都要好好活着。哎，你说我那师弟魏良公，怎么偏偏让宝琴给救了呢？照我看，他俩是同病相怜。同病相怜？哎，有点意思。我听说现在魏公子住在山藤街，不再与士林中人来往，反而常常去戏班学戏，一派闲云野鹤、终南隐士的样子。像他做的事儿，这男儿志在四方，可是我这师弟偏偏与人不同，小小年纪，非要把自己给藏起来。这样吧，你带我再走一趟，送些银两过去，也再谈谈信儿。是。姑娘，你可都一整天没吃饭了，咱们吃点东西好不好？姑娘，先别吵我。你看，姐姐，我唱戏给你听啊。好啊。小空花眼底复根系，梦境江山体，一场梦不多时，得梦复悲戚，普天下梦难空，生死姐姐，我唱的可好？姐姐，好听。
如叶，哎，以后若是刘师爷再来找我，你就跟他说我不在。哦，好。怎么了？刘师爷今天来，你们都聊了什么？也没什么，他就是来劝我上京赶考的，被我回绝了。为何？姐姐知道的，我只喜欢唱戏，以后也不想跟那些官场之人来往，又何必上杆子给自己带上那些名将利锁呢？名将利锁。要我父亲当年也这么想就好了。我是不是说错话了？没有。姐姐，有些事情吧，你以为自己忘了，但其实一点一滴的都还在心里。我父亲他当年也是怀着荆帮济世的抱负上任为官，可最终却因贪污亏空而被治了罪，祸及家人。你说是不是很讽刺？在山泉水清，出山泉水浊，宦海风涛无地，伯父也是身不由己。姐姐莫要怪他。我还记得父亲临终前最后说的话，他说：“吾欲与若父牵黄泉，俱出，上蔡东门主角图，岂可得乎？”这是李斯临终之言。伯父是悔入科场，也许吧。抱歉呐，从今往后，你的万种风情，只说给我一个人就行了。姑娘累了吧？没事。如意，帮我把我的鸳鸯试水图给我吧。好。怎么了，姑娘？坐吧。曾宝清，你让人送来一幅画，是何用意啊？你说我感情用事，确实。当我爱着、恋着一个人的时候，什么聪慧敏捷，什么事事周全，全然不见。祸到临头，我全然不知，父母亲人算计血糖，我也被蒙在鼓里。你说的没错，情爱之外，我完全活得浑浑噩噩。给你这张图，
是想问问你，这图你能绣出来吗？鸳鸯戏水，苏州城的女儿家，只要是会针线的，都能绣得出来。越是平常之物，越是不易绣好。再仔细看看，这幅图就画了一半。这画我画得很慢，画了很久很久。每当我怨着、恨着学堂的时候，我就会把画收起来，因为我怕画出来的我会不喜欢。我只有在想着、念着它的时候，我才会画这幅画。你看，你看看这鸳鸯，她的眼睛含笑、温柔，像不像雪堂的眼睛？你到底想要说什么？我想知道人家的大奶奶活着，究竟是为了什么？是为了家宅安宁，守着一个不爱自己的男人，痛苦忍耐一辈子，到头来得一句妻贤夫祸少吗？你看这图，戏水的鸳鸯，嬉戏的蝴蝶，潜在水底的鱼儿，岸边的萱草，水中的莲花，他们都有人爱恋，有人眷顾着，多好！我确实糊涂过，我确实犯过错，可每当我静下心来看着这幅图的时候，我想着学堂，我的心是快乐的。沈翠喜，你技艺精湛又能如何？到头来还不是连一幅最简单的鸳鸯戏水图，你都绣不出来。说这么这么规矩？快点，快追上舅舅！天命之谓性，率性之谓道，修道之谓教。天命之谓性，为情之谓道，修道之谓教。道也者，不可须臾离也，可离非道也。道也者，不可须臾离也，可离非道。文梦，怎么回事啊？先生少爷昨晚一直在做大奶奶留下的功课，打着算盘到凌晨，某时便让淑芳姑姑叫醒了，来书房复习前一天的功课。那他昨夜岂非只睡了2、3个时辰？少爷向来是这样的，而且他没吃饱，更觉着难受。大奶奶不让秀山吃饭，你去玩吧。大奶奶，魏先生，大奶奶，梁公有一事请教大奶奶。大奶奶请。
魏先生，大奶奶，秀山正是长身体的时候，敢问大奶奶，为何吩咐厨房把1日3餐改成早晚2餐，还断了荤腥？前几日秀山积食发烧，郎中说小孩子能不吃药就不吃药，清清静静的饿上2天自然就好了，所以我……原来是这样，梁公差点误会大奶奶。误会？误会什么？他误会您刻薄小少爷，不给饭吃。太过分了！他把大奶奶当什么人了？我说呢，这阵子苏州城谣言满天飞，指不定就是从这儿起的。好了，小兰，你就少说2句吧。大奶奶，这魏先生啊，品行高洁。秀山少爷在魏先生的教导下，小小年纪已经进退有度，左右有矩。这苏州城啊，谁不夸您教子有方？您也别太在意那些闲言闲语了。你胆子倒是越来越大了，竟然会挑好听的话来哄我。大奶奶，我可不敢。来吧，说说吧，外边传的那些闲话混账啊。大奶奶，他们说，大奶奶指望的小少爷以后有了出息，孝敬您可以享清福。小少爷不是您亲生的，您也不心疼，没日没夜的让他苦读，时间长了，生病了也不去照顾。我把秀山抱回来的时候，就有人跟我说，不是亲生的不好养，轻不得重不得。亲近了，别人会说你虚伪；疏远了，别人又说你到底不是亲生的。秀山的亲娘是曾宝琴，我和曾宝琴水火不容，这是人尽皆知的事。就连秀山心里，他也是明白的。你看他瞧我的时候那个样子，从来都是恭敬有礼，疏远客气。大奶奶，我抱秀山回来，是为了大爷，为了人家，原本就不是为了我自己。况且，他叫我一声母亲，我也该栽培他，又何必管将来秀山如何待我，世人该如何想我？我求人得人，问心无愧。求人得人，问心无愧。沈师，这是第7个年头了。学堂是生是死也该有定论了，不能这么不明不白的。没有不明不白，找不到尸首，血堂就还活着。可你没听见外面那些闲话吗？人家说你沈翠喜早就找到了任血堂的尸体，只是为了手中的权柄风光，欺世盗名。3位长辈，站着说话不腰疼。若不是我欺世盗名，若不是苏州城人人个个都以为有朝一日血堂会回来，会以举人的身份掌管人家的家业，哪有李昭、曹文斌的礼让3分？哪有人家现在的风光？又想手边富贵，又想脸上有光，这天下的好事就想占尽了。今天的事儿，只有一句话：
欺人太甚！雪堂还活着，长辈们请回吧。我想一个人走走。大奶奶，我没事。人家一大家子都等着我呢，我哪里敢让自己有事？星火落在湖面，烟雨吹散了思念，油纸伞下的脸，仿佛一场少年。光里面的霓虹灯，断断续续在浮现，好想回到从前，醉了我倒在水边。大奶奶。魏先生，你没事吧？魏先生读的书多，懂得道理多，能不能告诉我，为什么做人那么难？做人本来就是这世上最难的事情。先生也觉得难。是啊，难，非常难。那就没法子。或许有个法子，可以让日子没那么难。大奶奶，请跟我来。却在人家做教书先生，人家的大奶奶凶神恶煞的，也不晓得魏先生有没有在他手上吃苦头。谁不知道啊？任大爷已经没了，他手里把着家财不肯放了。听说伺候他的小丫头每天都要给他捶3个时辰的腿，3个时辰。不止如此，他成天板着张脸，小丫头想要偷个懒打个瞌睡，就被他一簪子戳在手上，这么可怕。就是。你们说谁呢？人家的奶奶，你们怎么知道的这么清楚？是趴我家窗户了，还是捅我家床底了？大奶奶，你有什么了不起的？
说我们这小本生意越来越好。大奶奶该回了。是啊，该回了。谢谢魏先生，希望以后还会有机会跟先生一起去听东家长西家短。大奶奶会有机会的。你看，真好看，是不错。你看这做工，哎，你听说没有？啊，人家那个小少爷病了。这富贵人家孩子养得精细，口感风寒也是平常事。我隔壁王大嫂她侄女的表妹在清月坊做工，她亲口说的，任大奶奶苛待孩子，书读得不好就不给吃饭。这孩子呀是恶病的，这毕竟不是亲生的，只想着让孩子给他争脸面，哪会管孩子的死活呀？就是，这传出去还以为自己多么交际有方。你说这要真心疼孩子，怎么会这么养？你说曾氏是不是不争气？孩子都叫人拿捏成这样了，还不敢吭气啊？可不是嘛。姐姐，梁公，秀山怎么样？姐姐不要着急，秀山没事，他很好。你别骗我了，我都听说了，他逼着孩子念书，如果孩子念不好，他都不给饭吃。我真没有骗你，其实原来是这样。任大奶奶是真心实意把秀山当成自己的孩子来疼爱的，对秀山严苛也是一片慈母心肠。姐姐不要听风就是雨，误会了大奶奶。姐姐，梁公，你变了。我怎么变了？你刚入人府的时候，你对沈翠喜处处不喜，但因为你是君子，不说人是非。可现在，你居然开始为她说话，还隐隐怪我听信谣言。我怎会怪姐姐？我知道姐姐进不了人府，看不到秀山，心里着急。任大奶奶是慈母心肠，姐姐亦是慈母心肠。深恩养恩，难分伯仲。我绝不会对你二人有任何偏私的。难分伯仲。秀山是我身上掉下去的一块肉，我为她怀胎10月，是沈翠喜把她从我的手里抢走的。如今她跟我不分伯仲了。梁公，你是我弟弟，你又深知母子分离之苦，你如果心里有我这个姐姐，你就不该说出这样的话来。姐姐，客官，酒来嘞！这个就叫仁宅，是任大奶奶住的地方。爹和娘以前就在这长大的。你看，看到了吗？你读给爹听。仁宅。仁宅。二爷，哟，不敢当，不敢当。
丁领之大驾光临，有失远迎，还请丁领之出去。二爷，二爷，我们来拜会大奶奶，还请二爷行个方便。拜会大嫂啊，若是公事的话，直接去清月房就好了；若是私事的话，请二姑娘。哦不，丁荣家的。你现在好像已经不是大嫂身边的大丫头了吧？嗯，二爷，我们就是想拜访一下大奶奶。二爷，领之大人、大奶奶请你们进去。来，我们进去。书包，过来。我在门口拦了半天，你就这么给我放进去了，不给二爷面子。丁荣背后跟着是李兆，我们人家得罪不起。这小子来准没好事。这么多年都熬过去了，我们还怕他吗？对了，这清月房这边还需要二爷都盯着。嗯，没问题。哎，淑芳，你明天会去清月房的，对吧？嗯。明天见。淑芳姑娘也老大不小，该嫁人了。哎，关你的事。不是，府下好多人说闲话的。谁说的？名字说出来，爷一个个收拾。我也不知道。哎，你也不知道。给大奶奶请安。您现在是领之大人，给我请安，不敢当。给大奶奶请安。起身吧。来，给大奶奶请安。大奶奶好。这俩孩子生得可真乖巧，跟我们巧儿一样。淑芳，你们还记得姨姨吗？这孩子跟淑芳姐姐亲呢。淑芳那是自然，跟亲姨一般。我带你们出去玩。走，小心点。大奶奶，现在人家的织锦名声真是越发了不得了，都传到宫里贵人们的耳朵里去了。织造府今年下了严令，今年的差事别家也就算了，这人家务必要担起这个责任的。听说清月坊明年要发卖新的双面刻图样，这名称都喊出去了，什么瑞华贵背锦、爱绿地双狮球路径，还有蓝地巨纹镜花锦。织造府说，这几样锦务必要先上供到宫里去。领之大人亲自登门，我人家自然是不敢说一个不字。大奶奶，你放心，我是人家出来的，巧儿也是您看着长大的，这一回，我定不会让人家吃亏的。小心点啊，别摔着了。哎，巧儿，你这之前当姑娘的泼辣劲儿去哪了？你看你现在，这一副小媳妇畏畏缩缩的样子。哎，姐姐你别说了，当丁荣听着不好。你这是又怀上了？你不要命了？你忘了你当时升影帝的时候差点大出血，郎中不是说了吗？让你好好养着身体，怎么又给怀上了？我们做女人的哪有不生孩子的？你才成亲几年，都生2个了。丁家盼着我生儿子，是你婆婆的意思吧？只要能生，她就能让你一直生到儿子为止。行了，好好养自己的身体，要有什么需要啊，尽管跟我说，别客气啊。嗯，走，我们去看看他们。大奶奶，制造府要的这几个新花样，可都是我们新出的。李兆是盯上我们人家了。他们也真是越发不像话了，
织机被他们征用了，织工还被他们关起来了，现在连花样都要抢，太不要脸！闭嘴！女子要修口德，多言是犯七出的。我又不嫁人，七出这种事儿管不着我。都多大了，大姑娘了。大奶奶，您这意思是要赶我走呀？你现在管着我人家的账，我要用钱还得知会你淑芳姑娘一声，赶你走，我哪儿敢啊？我是怕你再不嫁人，就会被苏州人的唾沫星子给淹死。大奶奶，您惯着我，就先替我受着吧。你就是仗着我疼你，你就为所欲为是吧？我不管，您把我惯成这样的，您要替我负责呀。好，好，好，淑芳姑娘只管逍遥自在，我呀就让唾沫星子把我淹死算了。哎，今儿见着巧了，她怎么又瘦了？巧儿又怀上了。她不要命了？丁家3代单传，她要是再怀不上男孩啊，就该给丁荣纳妾了。我嫁给雪堂那么多年，也从未生下一男半女，她却从未埋怨过我。如今他失踪了那么多年，怕是日后也没这个机会。大奶奶，淑芳，你说我生不出孩子，大爷不责备我，因为他是个厚道君子呢，还是因为他心里只有曾宝琴啊？大奶奶，全苏州人都知道，大爷是厚道君子。曾宝琴笑话我，不知道该如何爱着恋着自己的男人。我是一句话也说不出口，因为我知道在大爷心里，始终只有曾宝琴一个。养着孟河山里的鸳鸯，还是别让人看见了笑话。啊，大奶奶！先生，肚子好饿。那你喝点粥吧。啊，又喝粥啊！都喝了好几天了。谁让你这2天吃那么多？先生，那您给我盛点细叶，我一边听书一边喝粥。秀山，这个不好。对错了，先生，不听戏我真的吃不下去。好，仅此一次，下不为例。谢谢先生。月明，云淡露花，牛
好听，我也要学习，像先生这样唱戏。秀山为何想学唱戏啊？因为好听。那你觉得是唱戏美，还是你母亲做的这个笔莲美？母亲亲手做的笔莲美，我很喜欢。秀山很有眼光。你母亲做的这个笔莲上用的图是宋画的《出水芙蓉图页》，乃是传世珍品。哇，这笔莲上芙蓉图这么出名，难怪好看。先生，我不想学习了，我能学画画吗？秀山若要学画，就更要好好读书。宋画乃是我们世人之画，深得老庄天人合一的涵养。你若不懂，学画恐难有大成。好吧。若要懂画，先要读书。好。魏先生真是个好先生。大奶奶，请留步。魏先生，大奶奶，实在抱歉，方才为了让秀山吃饭，给他唱了一段戏，还望大奶奶不要责怪。先生是吃戏之人，却能狠下心肠拒绝秀山学戏，先生高义，翠喜不胜感激。秀山跟在下不同，在下孤身一人，无依无靠，痴迷唱戏，非唱不可。但秀山以后是人家的家主，他有家业要继承，还有一大家子的生计要打理，还有母亲要孝敬。请大奶奶放心，秀山是一个明事理、重感情的孩子，假以时日，定会明白大奶奶的苦心。大奶奶，我前天听有人议论说，魏先生聪明能干，在府上当个教书先生，屈才了。
魏先生，大奶奶，马上就是春闱了，学子们都在闭门苦读，是我疏忽，没能早替先生打算。后院有3间耳房，最是清静，很适合读书。我已经让下人们都收拾出来了。大奶奶费心了，不过在下多年之前就已经绝了进取的念头，现如今也没有旁的打算，只想教好秀山这个学生。修得文武艺，卖与帝王家，先生怎会？大奶奶，您觉得我这个性子适合当官吗？先生品行高洁，身有傲骨，怕是不好折腰。大奶奶懂我，我痴迷唱戏，人人都说我不务正业，失了读书人的体面。世间美好的东西，被发掘、被创造，本就是让人欣赏、让人痴迷的，哪有什么低贱高贵之分呢？是啊，世人的低贱、高贵，无非就是人性狭隘罢了。嗯。没想到，大奶奶和姐姐是一样的人。算了，我认输。这就认输了？哎。你说我难得来下回棋，你还这么不专心。早就说了，今天没心思下。我听如意说，你跟梁公吵架了，为什么？师妹，人家这道坎儿，你到什么时候才能过去啊？当初为了这事儿跟我闹别扭，现在又跟梁公闹别扭。多么好的感情也经不起你这么折腾。只要秀山还在人家，这道坎儿，我这辈子都过不去。得，我听出来了，这是又怪我当初没帮你抢孩子。师妹，听我一句话，任何事情啊，都有自己的缘法。你放过梁公，也放过你自己，好不好？梁公是个性情中人，只要他不愿意做的事情，你就即使把金山银海摆在他面前，他也不会多看一眼。不像师兄，一入关门，总有些身不由己吧。是啊，这入了关门，的确是身不由己。魏先生，姑娘在跟李大人下棋呢。先生来了。你看，说曹操，曹操到。李大人，哎，师弟，你以前可都是叫我师兄的。你说你们俩人这脾气，我都不知道该说你们什么好。对了，春闱在即，你是不是也应该收拾收拾心情，准备上京应试了？先别急着反驳啊，就算是不看我的情面，好歹也得看着先生的情面。你可是他最得意的学生。好了，衙门里还有公务，我先回去了。好。二师兄，慢走。李大人慢走。
我跟你说的话，你好好想想。如意，帮我送送师兄。李昭这个人，满口的道德文章，为人却是寡情凉薄。姐姐以后还是少与他往来为好。你是世子，你拒绝与他往来，是你读书人的风骨。可我是女子，又是他房氏的遗孤，他要照拂我，我若拒绝，岂不是我不知好歹？不知好歹便不知好歹。像姐姐这样的人，是从来不会在乎名声的。我知道姐姐跟李昭往来是有原因的，请姐姐把原因告诉我。如意，把这副茶换了，沏上我新得的大红袍。哎，姐姐，我想帮你。这时你帮不了我，是不是跟任雪堂有关？儿子，娘这一次真的是拼了命了，在媒婆手里面拿到整个苏州城适龄姑娘的名册。娘，如今我们家都什么情况？就连丁荣这样的小人都敢到我们家来耀武扬威的，更何况张彪还没抓住呢，指不定什么时候回苏州咬我们任家一口。我现在是过一天算一天，何必娶妻生子，害人害己？那不行，难道一辈子你不成亲吗？别说其他的，就说秀山吧，她是大房的独苗啊，在族里面有多少人眼红啊？你就赶紧生几个小孩，帮衬帮衬他吧。帮衬秀山？啊，他呀，从小孤零零的，又没几个兄弟姐妹照应，你不觉得他好可怜吗？哎呀，这里面一个都不行。什么一个都不行啊？哎，儿子，你看，这个王姑娘不错啊，父亲种过秀才，识文断字的，好啊。我现在呢，是帮大嫂打理清月房，要的不是识文断字，要的是算账做生意。这王家小姐我们小时候见过的，她嫌我们任家是商户，说我们家一股子铜臭味。哎，你看，李家这个姑娘好啊，家里呢是开铺子的，从小就东奔西跑，会算会做生意，一把好手。这样的姑娘当家做主惯了，她要是嫁到人家来，定跟大嫂闹得天翻地覆的。你是故意的在刁难我是吗？啊，这不行那不行，开的条件那么难，又要识字，又要会懂做生意，又要帮衬大奶奶，最重要的是对大奶奶忠心不二，你让娘上哪里去找啊？娘，你别生气，别生气了。哎呀，娘，娶妻娶贤，娘总不能逼我娶个不合适的吧？到时候把人家闹个天翻地覆怎么办？对呀，我怎么把他忘了？有谁啊？淑芳，淑芳，淑芳好啊，又懂事，又懂做生意，又可以帮衬大奶奶。哎，你开出来的所有条件，她都合适。娘，你想什么呢？淑芳是大嫂身边的得力之人，护得跟眼珠子似的，怎么会配给我呀？怎么不可能啊？你是人家的二少爷，
如果她嫁了你呢，永远都离不开人家，也离不开大奶奶。这么好的姻缘，那可是打着灯笼无处找。哼，娘啊，您呢就好好做梦吧。我去清月房了，一大堆事等着我呢。哎，我还没说完，呢。好啊，你没有反对，我就去大奶奶那边打听打听。小兰，把这些东西都收了吧，以后跟媒人说不要再送来了。是，大奶奶。呀，来，你奶奶坐。啊。哟，大奶奶，你给人说亲呐？我倒是想啊。那是哪一家？淑芳，可人家淑芳说了不想嫁。哪有不想嫁的女人呢？我也是这么说，可人家不听啊。那淑芳是你一手带大的，她多有魄力，多勇敢呢，一般的爷们儿是比不上的。啊，你奶奶找我有事儿啊？其实啊，风儿已经长大了，她也该成亲了。好啊，不知道姨奶奶和二叔相中了哪位姑娘，我这就备下聘礼，上门提亲去。那是大奶奶身边的淑芳。淑芳啊，这小子好眼力啊！可我家淑芳可金贵着呢。我就知道大奶奶你舍不得，可是他俩都是知根知底的，让他们早一点成亲，生个胖小子，那秀山就不会那么孤独了。其实秀山挺可怜的，可婚姻大事不是儿戏，若他二人没有感情，也不能硬绑在一块儿啊。我就是没有法子，所以今天才来，求大奶奶帮我去问问他的意思。行，等得空啊，我找淑芳聊聊。好，你奶奶喝茶啊，喝茶。哎，儿子，来，娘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哎，你别跟过来呀，我打断你腿啊！娘，到底什么事啊？你说你不想嫁人，那你以后怎么办？嘘，不要说话，别说话。别说什么一辈子待在我身边要做个丫头之类的话，我可不爱听，没出息。大奶奶，我以后要当人家的大掌柜。什么？大掌柜？哪有女人当大？娘，嘘，小点声。听他这么说。不愧是我带出来的丫头，有志气。您不反对啊？我为什么要反对？我身边的丫头有志气，我不光不反对，还要大力支持。哎，不过淑芳，这嫁人跟做大掌柜不冲突啊。大奶奶，您怎么又扯到嫁人的事儿上了呀？你从小被你大哥卖进人府，契书明年就到期了。等这契约一到，你孤身一人，打算怎么办？回你大哥那儿去。你不怕他哪天穷急了，再把你给卖一次啊？我知道巧儿的婚事让你寒了心，可这世上的男人也不个个都是丁荣啊，也有好的。就像我们人府二爷如风，他就挺好的。二爷？他之前经常去赌坊，还去行院呢，这叫好呀。哎呀，这都是多少年前的旧账了，这你也能翻出来？我本来就是算账的，翻旧账我在行。可他现在天天都在清月坊啊，不嫖也不赌，洁身自好。你这丫头，那你说，你觉得谁是好男人？如果非得让你选一个嫁了才能当大掌柜，你选谁？如果非要让我选一个人嫁了的话，我选魏先生。
魏先生，为什么？魏先生是读书人，读书人知书达理的。到时候我当了大掌柜，在外面忙得团团转，这回到家之后啊，有人说话又温柔又好听，就像唱歌一样，这日子啊多开心啊！这倒是，这嫁给魏先生的好处还不止这一点呢。还有呢？魏先生一个人孤身在外，我要嫁给他的话，上没有婆母管教，下没有兄弟姐妹掣肘，这样既可以陪着秀山少爷长大，还可以一直待在大奶奶身边，岂不是十全十美啊？你想的可真周到啊！儿子，是魏先生。淑芳，你可得想好了啊！你真要选择魏先生？大奶奶，我想好了，那种一生一世一双人的日子我求不得，我只想过普普通通的日子。既是如此，那我就去探探魏先生的心意。大奶奶，先生身体不好，不如找一个贤德淑良的女子，常伴左右，照顾起居。在下不才，怕是要辜负大奶奶的好意了。大奶奶请。这是为何？在下心里一直惦记着一个人，因此再也容不下其他人了。怎么没听先生提过？只是他另有所爱。另有所爱？那你们就不能在一起了？他也不能耽搁别人的感情啊。毕竟两个人有情与否，关系到一生的幸福。可自古以来，婚姻都是缔结两性之好，是两家人的事，不单单是小儿女的私情啊。这个道理我懂，只可惜我们都是人，情不知所起，一往而深，不是想要控制就能控制得了的。娶妻之事，还望大奶奶以后不要再提了。先生，这又是何苦呢？情到深处经转播，越是情深之人，越是无情无义。一个人的心里，若是有了想着、念着的人，旁人纵是有千般好意、万种温柔，他都成了聋子和瞎子，看不到，也听不见，伤人的话
倒是信手可以拈来。我被亲生之人所伤，这里面有多痛，有多苦，我是知道的。即使知道，又何必拖累那些无辜之人入这火坑呢？爱而不得，生不如死。翠喜，你看，这幅呢是北宋宫廷画家崔白的《先知献寿图》。宋的古画，崔白的真迹哪是这么容易得到的呀？这幅画是宝琴临摹的。哎，你看看能不能用缂丝的技艺给它刻出来？你让我用缂丝复制曾宝琴的画啊？看一下，这幅画画的多好呀！灵芝，还有水仙，在太湖石下相续。这边南天竹，以石斜出，果实累累，翠是吉祥如意的意思。母亲看了肯定特别喜欢。大爷，请恕翠喜才疏学浅，无能为力。大奶奶，起风了，先生身体不好，还是早些回房歇息吧。告辞。越是亲生之人，越是无情无义。即使知道，又何必拖累那些无辜之人入这火坑呢？翠喜，老夫人，翠喜，翠喜，雪堂他人虽然是被我们绑回来了，可他的心还在曾宝琴那儿。你说我该怎么办？老夫人，大爷一向通情达理，过些时日他会想通的。翠喜，你先坐。翠喜，这个月17，也就是5日以后，是个好日子，你跟雪堂拜堂成亲吧。怎么，你不愿意？10日后，曾家要是补不上亏空，朝廷就要上门抄家了。到时候，曾宝琴若是找上门来，那……翠喜，老夫人，老夫人，你快起来！老夫人，老夫人，不能看着人家世代的基业就这么给毁了。雪堂是个有责任的，你跟他成了亲，他定会待你好，同时也能让他多层顾虑，不至于拿人家去填补曾家的无底洞啊。老夫人，你别这样，你快起来呀！老夫人，快起来！我若是有别的法子，也不会让你这样受委屈。翠喜，我求求你，救救雪堂，救救我们人家吧。老夫人，就算是我同意，大爷也不会同意的。不，翠喜，我的儿子我了解，你若是去求他，他定然不会拒绝的。啊！大奶奶，您别把魏先生的话放在心上，他根本不了解你的情况。
多情的人最无情，无情的人最多情。情到深处伤了心，暗涛凄凄却无影。何多情人却同行，可有缘人泪盈盈。不怕生死早注定，就怕无法不认命。这一刻的良辰好景，如梦如幻似泡影。若爱有陷阱，心会停，要去哪